再来看时代力量指出，国民众党无分区立委排名第4名的正国车传播集团的创办人吴春成，伊长期接受永丰集团的委托，私底下斗相共的敲法案哦。即马又搁真做是民众党的无分区有利益回避的问题。瓜办是表示讲哦，吴春成已经退出正国车运作咯。对于时代力量的指控，嘛无了解详细的内容。搁再批评民众党立法委员无分区名单，时代力量表讲排名第4正国车传播集团的创办人吴春成，长期接受永丰集团委托，监测阻挡击败者保护法立法专案，也锁定吴国昌的吹哨者保护协会动向，做财团的拍手。民众党到底是把这个不分区的立委当成什么？那是可以当成是可以买卖的席次吗？永丰集团委托这个战国策传播集团的业务繁多了哈，那其中最关键是什么？就是监测揭弊者保护法的立法进度。古显地即日，正国车传播集团是永丰集团旗下各公司长期稳定的合作伙伴，5年总额有到5000万。一方面替财团的头家敲法案。也纳入民众党的无分区名单，完全拢无利益的回避。最主要在背后阻挡吹哨者保护法通过的永丰金，他所聘请来重金请来的阻挡法案的这个打手，会跟当年坚持推动吹哨者保护法的黄国昌委员成为同事。时代力量也点名郭文铁、吴珊珊，是不是知影正国车甲永丰集团的合作关系？是毋是有向永丰集团的创办人何秀川承诺讲，袂甲吴国昌列入无分区，就算真正要排入去无分区，也袂互吴国昌做法务部长。好，绝对没有这样的协议。再来是我们的不分区都是经过选决会，大家集体讨论，再送到专委员会，大家集体决策的过程所以绝对不会是个人，也不会是黄珊珊一个人能够主导的名单国办进一步说明讲，正前吴春成已经讲。伊即马已经退出正国车的运作，对永丰金委托的案件并无清楚内容。记者综合报道。